我是看恁阿舅的面子哦，你莫想要超过。李静柔，你竟搞我拍！你，阿姐，你怎么结束啊？去我房啦。姑丈，你总算是来啊！你若是搁慢一脚步，爱将恐起来后，才会恶霸娃娃拍死。系啊，爸甲阿姑哪会走来啊？我会袂赴甲因讲呢。若是因替我讲话，拄则我毋拢白演啊，人白拍啊。阿姑，爸。你拍我是要创啥？对啊，恁讲的我拢听到啊。志天嘛已经甲停车场这些画面传我看，先莫管，你甲掠走恁阿公的人是毋是有串通？着凭你无好好保护恁阿公，着恁阿姑甲我真失望啊！爸，连你嘛唔相信我？迄个鸦片会当证明我是真全力保护阿公的呢。啊，搁有你看，我头开伤，我嘛是互人杀去弄病啊！我的运气唔是假的呢。爸，你哪会当认为这一切拢是我做的啊？所以，静静，你对我的关心，你对我的包容，啊，搁有爱，拢是假的哦。迄是两回事，因为这件代志牵着两条人命呢。所以，爸，其实你的心内啊，一直对我足有偏见的，对无？到最后，原来平常时对我上严格的阿嬷，这是真心对待我的。原来你嘛赤白白呢，既然敢甲文玲姑姑呛声，我自细汉我就淡薄仔惊文玲姑姑。伊哦，迄讲厝病足严重的，啊，尤其伊迄两对目睭，只要伊迄两对目睭安尼扯过来，我想着我就有淡薄仔错。想袂到你竟然敢甲伊安尼大细声。真正是足有价值的呢，袂输阿嬷咧。啊，我是烫只脚毋惊穿鞋的啦。啊，而且毋管我安怎解释因拢毋相信我。啊，即马连爸嘛无信任我，所以我过去毋甲因逼面啊。爸无信任你迄是真正常的，因为我这是伊的查某囝啊。阿姨的天性绝对是我为我遮来嘛。阿嬷，阿公雄雄互人带走，真正足奇怪的呢。敢是你叫人甲伊接走的啊？迄个人伫咧停车场的时阵甲我讲啊，我莫动咯，做者无油就好呢。既然叫你做者无油就好，恁家条安尼认真啊，佮个人起骹动手咧。袂输你敢要叫重发共款？无啦，阿嬷，迄是因为我发现遐有一个监视器啊，我就惊有人发现嘛。啊，既然爱演，就演较参像真诶共款啊。阿嬷，啊你下骹手人嘛是真正足害的呢，伊足粗残的呢。我这吼，我是真正运气，毋是用演的呢。家早你反应紧啊，阿公互你就妥当啊。安尼方文玲就袂掠到你的伤头，袂针对你。安尼阿嬷。即马阿公藏伫倒位啊？你过来烦恼重发你也是烦恼恁小弟较要紧啦。早晚我会甲影片交互你，这段时间我有真侪代志要处理。毋过你甲阿公带走，就算你要甲微笑变作是真的，你嘛袂当互阿公因为互人无害出代志，安尼微笑会变作有问题呢？看起来，你也是真烦恼重发嘛？无啦妈，我就是关心你问问的啦。毕竟你甲圆圆摕到遗产，
安尼我嘛有补偿嘛，对吧？哈，你要做这款代志，真正是做那么高参详，还是要参详啥？想做就做啊，这袂当面搞帮啊。也毋过咱一开始讲的时阵，拢无讲着要害爸哦。你做到安尼，万一第一个是别个人爸以后，人看待我。伊安怎看待你，敢有遐尔重要？非第一早就知影你的身份啊！你搁遐尔要紧，伊安怎看待你啊？除了这件以外，还有啥物代志有嘛我的？你到即马搁咧想讲，迄个刘克群到底是毋是骗子？是你甲我讲伊毋是的啊？啊，即马问我要创？假使我若甲你讲，迄当阵我嘛是咧骗你。当年的骗子无死，所以即马这个刘克群，就是真正的织田健司。你应该真清楚，骗子无死是代表啥？那代表讲，你的所作所为，骗子拢记甲清清楚楚。你是唔好甲我讲你会知惊，你真正会知惊哦，敢会做到这样做？那迄刘克群敢有甲你讲，伊变做高志龙的模样转来乱，是为了要报复，还是为了要甲你破镜重圆？破镜重圆咧！你敢唔知影？毋管我怎求伊，伊对我也是坚心绝情。人伊即摆已经有太太啊，因太太是牛总裁查囝呢。你想看卖？柯群妹哪有可能会放弃牛甲囝婿的身份，倒来我的身躯边啊？可是无可能啦！若安尼讲起来，伊是倒来报复的。你找你报复嘛是拄好尔，你敢免甲人甲小算好清楚？无甲安尼，连我的人生有哪做伙陪惨物件？妈，我一世人受着你控制，我嘛是无辜的咧。我一直伫梦想，骗子会当倒来我的身躯边。也毋过原来这个梦想自一开始就注定会飞伫你的手头。妈，我真是骗子的太太呢。也毋过是安怎母甲即马我煞来想要做伊的小三拢无资格。你若有骗子啊，搁咧想刘克群，骗子才是上可靠的，伊这是搁较好人才。无啥物叫做搁较好的，只有我的才是上好的。妈，你夺走我上害的，夺走我的查某囝，即马连我的爸爸你三番两次，我哪想要杀伊？啊！你声声句句讲为着我好。也毋过你除了甲我当作是工具以外，你敢有甲我当作是人？你好问的，除了钱以外，就是残忍、变态，也搁有折磨。尤其，你只是一时无法度接受事实啦。就算讲真正见一档案，你嘛无一定会认同啊。报告，巴肚真枵啊！来啦，给检查。我你食你较咸，你是要吐安怎？到时阵若过来敢无食，你就莫伫遐哀叫。无你先看安怎？我应该，这个人这么粗残，
即摆目睭阁看无，万一我讲话甲因刺激着，颠倒会害阿公受阁较济苦。我会忍耐，我绝对袂当惹着因。阿公吞袂来是无？伊即马规身躯拢无法度顶动，吞物件阁有困难。你若是嫌麻烦，互我来饲阮阿公食物件，安尼好无？这车面是够麻烦，甲斗相共啊！你会选死哦！于飞，你安尼伤危险啦！你即摆是咧创啥？我要赶你这车面乱搞走！于飞，你竟然敢拍于飞！你这唔正经，我绝对会帮你耍。这小查某，搞搞耍一套，这是你家自找的，甲绑起来！阿公，我会想办法脱身，然后我就去救伊。原来你接近这块土匪啊，是要找机会甲找因的破绽。于飞，你实在真巧，比阿公想的也搁较巧。阿公你唔免惊，我袂感觉疼啦。阿公，是毋是有手机落伫遮？若是有，咱就会当打电话叫人来甲咱救啊。好。阿公，我拄则有听到手机的声音，唔知影是伫倒位吼。阿公，我去找手机啊。阿公，你看，我找到手机啊！咱打电话叫人来甲咱救啊！这个后背已经无发过啊。喂，可能我是于飞。家仔，我有记你的号码。于飞，你敢有法度打电话给我啊？我嘛唔知影，可能是拄则我伫咧甲歹人相拍的时阵，伊的手机垃圾，互我捡到的。先莫讲这啦，帮总裁伊人嘞。阿公伫我的边仔啦。你即摆人伫咧倒位？阮即摆倒袂去。我嘛唔知影我伫咧啥物所在，啊，毋过我拄则互人送过来的时阵，我有听到一寡路边的声音。于飞，不要紧，阮会根据你的线索来判断。我会记得我离开病院了后，伊开车的速度真紧，应该有100。啊，开差不多5分钟了后就倒弯，然后搁开差不多10分钟，啊，毋过即摆的速度有较慢，可能是变上头仔路，所以路无遮尔平。刷落来，刷落来，啊！刷落来，我听到强庙伫咧办活动，应该是咧播戏的声音。这附近确实有一间真出名的妈祖庙，你有经过遐去无？啊，然后，有啊，然后我就听到船的声，对。船？安尼范围就搁较细啊？
你吃。玉飞，我大概知影，你即马应该伫咧淡水接近3G 的位置。你放心，我马上过去找你。小蛋姐，你敢袂当准备一寡炮啊？等恁接近的时阵，你着放炮啊，我听着，我才甲恁报，搁较接近阮的所在。玉飞，你想了真周全。当然啦，玉飞才无咧惊的对吧？玉飞，你放心，阮即马是睡过去。